松洗。猜拳的。那也不是你在弄的。现在怎样？哪一种股？你要谁？然后还没修完。看一下两火龙果，那两杯。火龙果。开心果跟提拉米苏。猜拳的。那也不是你在弄的。现在怎样？哪一种股？你要谁？
我
用亚克力的方式去做，然后其实就是给它画出来的这样子。然后它还有分好，那还有分这个部分有100件的话，亚克力的部分，然后另外就是录像。那每个录像的作品，它其实3个成为是一个作品这样方式。个人觉得录像最值得收。那它其实是有销售的，只是因为它现在展览的方式，它可能并没有太强调它去做销售的部分。上面红点的部分已经是被买走了。那录像的作品里面其实最贵的是个人出场，录像它有三类，那这一个是个人。然后，那今天在门口，你可能不知道有没有看到冰块？有哈。冰块那个也一样，我们总共有20个冰块，然后20个冰块大概就是300两个。Yeah. Yes. Those are for sale. 那个冰块卖的 Let's buy something. 它这个冰块是怎么？它是把它做其他块下来，它会在这里有 VIP 杯或者怎么样，然后你那个冰块在里面，它就会在那个时候做好了，你加现场，然后讲300多不一样，所以它那个也是我觉得那个价钱不知道。How would you? I guess in daylight, it's still look pretty good. No, you probably want to have a special. This one's for the bottom. No. 平常的空间这个地方是全部是空的。Oh, it's like. 通常这个展期多久？这个展期到7月底。Oh yeah, yeah, yeah. Downstairs.